哎，你好，因为你就是在那个露天上面讲说你的摩托车的启动音，除了要有启动音效之外，也要希望关闭的时候也要有关闭的音效啊。那它就是，你在网络上看到那个，就是说它也可以选择声音的。那它就是因为之前我们做的就是只有启动音效，所以这个选择开关只能做那个选择启动音效。哦，这个之后再说啦。就是说你如果要做到可以选择启动音效，也可以选择关闭的音效，那这个开关就变会比较多哦，会比较复杂一点哦。啊，反正这个都是可以变的，那到时候再说。这个一个是音量的选择嘛，一个是可以切换选择的音乐哦。好，这个之后再说啊。现在最主要的是说，因为你希望做到有启动音效，也有关闭的音效哦。啊，通常我们这个机器关闭的时候，通常你认为把电源关掉的时候，电源关掉啊，关掉就关掉了啊，就没有电可以提供给喇叭啊播放声音啊。哦，所以说这个时候这个就要做特别的接线，就是变成接线有3条哦，这个是我们上场那个黑色的喇叭嘛。哦，而虚线代表说这个喇叭的线哦，我会做3条哦，然后这3条的接法就是大概是这样子啊。然后这个是我现在先大概讲一下，就是说喇叭这个黑色的盒子它会有3条，我会到最后如果说你有定的话，我会接3条线。3条线就是一条黑的，一条红的，然后黄色的线啊、哦，有3条。好，虚线，你现在这个先不要看哦，先这个不要看。好，这个是没关系，我把它放上去好了。好，这样，OK。好啊。然后除了这个图之外，其他的就是我把那个摩托车的电路图简单的画一下。哦，摩托车的电路图，这个是摩托车的电瓶哦，它的那个 battery 啊、电瓶，电瓶它有负极啊、负电啊，这个是正电，红色是正哦。啊，负极就是大概就是一般人在摩托车行有的人会讲说叫做搭铁哦，这个负极是这样一整条过来的哦。啊，正极就是红线哦，我们用红线代表，红线这样拉过来，从电池这样拉过来，拉到这边，拉到这个车钥匙的开关哦，这个开关有切到开 on 这边哦，才代表说这个电有过来啊。如果说它切到 off 这个正极的电就没有过来了，这个就变得不通了，就是不这个就没有这个，你可以把它想象说这个开关有开到 on，它这个正极的电才有办法流过来啊。它如果切到 off 这边就没有电哦，就意思是说我当然摩托车的电路是很复杂的，我只是做一个简化哦。就是说，比如说这个是方向灯的开关，方向灯我切到这边就代表这个灯亮啊，切到这边就代表这颗灯亮，这个一条线代表开关了，这条线可以切过来、切过去、切过来、切过去。当它切到这边啊、就接到这里，这个灯就亮啊。当它切过来、切到这边啊，这边就没了嘛，啊，就变成说是这个灯亮啊。这个假设说这个是摩托车的那个方向灯啊，我简单化，那当然电路没有那么简单了、因为方向灯它要掉掉掉掉，它还有另外一个电路啊。我简单化就大概是这个意思哦啊。这个意思是说，我如果说这个时候我把车钥匙切到 off 这边，就是电没有过来啊。这个时候你去切摩托车的方向灯，方向灯不会亮，因为电没有流过来。你必须要把它切到 on 这边，on 这边啊，电有流过来，这个时候你去切这个开关，这个开关灯才会亮，就是这个意思。所以这里的正极，这里我写的正极跟这里的正极是不一样哦。就是说，当我开关没有开的时候，这里的正极是没电的，就是没有电啊。当我开关切到 on 的时候，这里的正极才是等于这里的正极，这样你懂了吧？哦，所以这两个地方是不一样的。它虽然都叫正极，可是这边的正极是受这个车钥匙的开关控制哦。所以当它切过来切到 on 的时候，这边才会有电。好，那这样子就是要这样子接。这里这个喇叭的这个黑色的虚线，黑色的线就接到 battery 的负极啊，它这一条红色的虚线就接到 battery 的正极啊，用这一条线来做开关，就是当我开电开到 on 的时候，它就播放那个什么，启动的音效
我关到 off 的时候，它就播放关闭的音效，就这样子。那你现在说我给你看这个影片，就是说你自己要知道，我讲的所谓的这边的正极跟这边的正极，你找得到吗？你知道这两条线在哪里吗？你如果找得到，你才有办法去接啊。这个只是简单的示意图啊。每一家厂牌的摩托车，它的电路图一定都是不一样，可是都是大同小异。就是一定有一个车钥匙的开关去控制这边的电要不要过来。让我这边电没有开，这个电就不会过来，所以这边的电没有过来，这边所有的电子设备，包括灯啊、方向灯啊、什么大灯啊、刹车灯啊、喇叭都不会动，都不会响，也不会亮。只有把这个电切过来，这个时候这边摩托车这边这个电灯啊、什么喇叭什么才会响，就是这样子。你要知道，你要自己知道你摩托车这边的正极跟这边的正极是在哪边，你才有办法接。你如果有办法判断的话，你才有办法去买你买这个东西，你才有办法自己接。就是这样子。或者是说你自己比较懂车子的电路的车子的电路的人，你给他看这个示意图，大概就会知道怎么接。之后你如果说真的可以真的要做的话，那你就告诉我说你那个比如说你是单纯全启动的音效，那关闭的音效要不要也做多种，还是说你只要各做一种音效？各做一个音效，就这个可以选择的开关就不用做了，就是这样子。好，你把你的需求跟我讲，我再告诉你大概做出来，我再跟你报价，然后做出来会是什么样子的。包括说你要选择的音乐有几首，当然每一首不能太长啊。你启动音效没有人就十几秒已经了不起了，没有人启动音效做的很长的啊。关闭的音效一样，那个关闭的启动音效那个都很短的啊。就是说你可以提供我音效然后声音档，你给我声音档，我就帮你就是抓下来，或者是说反正这个声音档就是你可以提供给我了我就帮你就是做到这个机器里面去大概是这样子。你听得懂我的意思，才有办法买才有意义啊。就是不然你买回去你不会接，那就等于没有用了大概就这样。